3月22日，刘若彤在网上晒出与古天乐的合照，孤儿与姑姑23年后同框，引发回忆杀。连刘若彤自己都感叹，感觉好奇妙，23年了，感觉奇妙，感觉好像才不久前的事。16年后在飞机上的一跃，7年后昨晚晚餐才又遇上，下次会是多少年呢？李若彤配文道，因为之间充满着激动和开心。照片中，刘若彤小鸟依人般依偎在古天乐怀中，笑容甜美，古天乐也亲密搂着刘若彤。23年过去，刘若彤依然那么美，时间似乎没有在女神身上留下一丝丝痕迹，令人羡慕。网友们也纷纷留言称，姑姑过儿永远的经典，刘若彤后再无小龙女，真的是世纪同框，最爱你们这对 CP， 喜欢你20年了。